复哀穴主要功效，健脾和胃，助消化。穴位定位，复哀穴位于上腹部，当脐中上三寸，距前正中线四寸。主治疾病，消化不良、腹胀、腹痛、便秘。掌握以下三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一、按摩方法，用大拇指按揉复哀穴100至200次，每天坚持，能够治疗消化不良、腹胀。二、艾灸方法，准备一个打火机，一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灸5至20分钟，每日一次，可改善绕脐疼痛。三、刮痧方法，准备刮痧板，经络油，在穴位上抹上经络油，用面刮法从上而下刮拭复哀穴3至5分钟，力度微重，出痧为度，隔天一次，可缓解腹痛、便秘等。操作完毕。